继2020年维吾尔人权政策法后，近期美国又签署一部涉疆制裁法《维吾尔强迫劳动预防法》。1月13号，新疆维吾尔自治区人民政府新闻发言人徐贵相在北京举行的涉疆问题新闻发布会上进行了批驳。徐贵相指出，美国基于虚假信息和谎言谬论，在毫无国际法依据、毫无事实根据的前提下，炮制出台《维吾尔强迫劳动预防法》，以美国国内法形式对新疆有关实体和个人进行制裁。这种恶劣行径是美国推行强权政治、大搞霸凌主义的表现。美国这么做的目的根本不是为了维护新疆维吾尔族群众的利益，而是图谋在新疆制造强迫失业、强迫贫困，侵犯包括维吾尔族在内的各族群众的人权，破坏新疆安定祥和、安居乐业的大好局面。由此可见，这部所谓的法律就是一部彻底的恶法。新疆大学法学院教授张建江表示，该法对强迫劳动的认定有两个，一是谎称新疆存在广泛和系统的使用强迫劳动，二是无称中国政府实施的对口支援和减贫项目是对少数民族的强迫劳动，以此推定新疆维吾尔自治区或有某些实体开采、生产或制造的商品均属于强迫劳动。但美国该法却罔顾中国为世界减贫事业做出的巨大贡献，污蔑中国对口支援和减贫项目是强迫劳动，其法在法理上根本站不住脚，在道义上更是无法自洽。新疆财经大学法学院教授德全英指出，该法不但没有法律依据，反而违反了国际法不干涉内政原则，同时也是对人权的最大侵害。在美国的霸凌下，一些中国的企业为了生存和自保，可能导致不雇佣维吾尔人，不使用新疆的产品，可能导致新疆维吾尔族群众陷入艰难的困境。这就是美国颁布法律，制造矛盾，搞乱新疆，搞乱中国的真实目的。这样做，我们试问，难道是关心维吾尔族的群众的人权吗？中国国际法学会会员、外交学院国际法系副教授焦阳称，美国长臂管辖、打压外国实体、干涉别国内政，是为了保住其世界霸主地位。美国这种卑劣手段已经遭致国际社会的强烈反感和普遍批评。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在美国对俄欧合作的北溪二号项目实施长臂制裁时指出，美国频繁地对别国指手画脚，未来恐怕会升级到禁止其他国家呼吸。埃及外交部前副部长阿里·西夫尼表示，没有人有权利充当中国的教师爷，那些企图抹黑中国形象、损害中国信誉、破坏中国和平稳定安全的图谋都将失败。 Nobody has the right to give lessons to China about how to preserve peace and security in that region, and all attempts to maximize the pressureover China regarding its related practices, not just are doomed to fail, as other attempts to hinder to the image and credibility and social stability and security of China have failed before, but such attempts should not persist, in particular with their sanctions aspects.